贴心的宝宝。这是我的嘟嘟，你看他睡成这个样子，好可爱哦！每次都是贴着我的枕头那边睡成这样。嘟嘟哎，起床啦！阿胖嘟嘟哎，他真的是睡得太熟了。看小鸟那么吵，它依然睡得这么香，这么甜呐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猫咪，爱多肉的良，看肉肉啦。昨天又下了5、6个小时的雨啊，稀里哗啦，稀里哗啦下。哎呀，你们看看，多肉损伤不断，这个银天女东云彻底挂点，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养了。因为它这种东云系的感染，只要一旦它感染，就全部都感染，怎么救都没有用。还好我有剪下一颗大的，应该不算大吧，就是小小一撮当备份。唉，给你们看看它现在的样子哈。这个是备份银天女东云，但是状况似乎也没有很好。植株就是这样，我在怀疑它可能来的时候，它已经有一些病因、一些菌在它的那个植株体内，所以你不管怎么弄，就是挂了。就是有喷溅到一点点雨水呀、因为倾盆大雨嘛，稀里哗啦下，虽然有遮雨，但是只要你不是密不透风，多多少少还是会喷溅到。啊，怎么防护都没用啊！我的天哪，这真的超难养的啊！再来给你们看，本来想说这个双子贝瑞应该没问题，结果还是一直果冻，所以双子贝瑞也整个正式拜拜了。真的好烦哦！双子贝瑞也是会有一点淡淡的香味，但就是果冻啊。真正有够生气，哎，不知是要安怎呢？哈！再来就这颗，我的天啊，你们一定认不出来吧？要不是我自己处理的，我真的是再过几天真的也不认识。这就是我的粉蓝鸟啊！天哪，它本来也是长得超好的，根系也还好，结果现在整个给我果冻了。你看这几天天气凉爽，下雨，太阳也没有很大，但它就是中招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这种天气真的是要哭无目屎，伊就这侪雨，啊，真的是果冻啊！昨天下了5、6个小时的雨，现在我在这里拍摄，现在是大概7点吧。现在仍然飘着毛毛雨啊。那看看我这颗，这颗也正式挂点了。哎呦，这就是为什么要备份，一直备份就是这样。这本来扦插活得好好的，唉。伊都是烂起来了，带你们去看看另外2颗哈。另外2颗在这个位置，
然后挂掉那颗是放在这里，然后人家活得好好的，他就是不想活了。哇，我也是无奈呀，应该还好吧。拿下来看看哈，你看人家就活得好好的。唉，真正吼，唔知是安怎。这边遮雨虽然有比较差，可是平常我也不浇水，等于他们也是靠天养。但是人算总是不如天算，他想要挂掉，不论你怎么做，他还是会挂掉。养多肉就是这样啊，你看，同样的做法，它就是会挂掉的，就是会挂掉。所以一直备份，一直备份，也就是这个原因。然后这个是小小头，这个也是备份。目前还行啊，你看旁边的草都枯掉了，表示我真的有给它控水啊。唉，不知道能不能存活下来，这个小小可爱。这些就正式挂点了，又给我腾空盆了。啊，天气开始变凉了，但是多肉的损失还是在持续中。真正是伤心嘛！唉，还好最近种的这些都没事，这些都还很正常的在浮盆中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这么多了，我要去收拾残局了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喽，拜拜。